首先我们拆激光器之前，一定是要先把水机单独关掉啊，然后激光器的电也关掉。像我们这种没红光、没激光，然后这个指示灯爆闪黄灯的话，它一般都是电源开关坏掉了啊。首先我们把水管拆掉啊，拆掉之后把激光器里面的水给它排干净，排干净之后，我们把外面就是背板的那个盖板给它拆掉。背面的盖板拆掉之后就是光纤面，拆完光纤面之后，它有4颗防锁螺丝啊，分别是在4个角。你看这里一颗，啊这里一颗，然后这里一颗，以及这里也会有一颗。忘记啊，没关系。然后我们拆那个防锁螺丝的时候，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弄伤它的一个光纤啊，像光纤不要弄伤。盖板，然后拆完4颗防锁螺丝之后，拆松啊，是拆松，不是拆下来啊。它是弹簧螺丝来的，拆松它就好了。拆松之后，我们就把那后面的盖板给它上回去，上2颗螺丝，然后再去拆前面板。拆松4颗防锁螺丝之后，我们把后盖板盖上，然后上2颗螺丝给它固定。后面盖板拆完之后，我们就拆前面的盖板，然后这边一边各4颗螺丝，拆掉之后就可以把这个盖板给它拿出来了。上面的盖板打开之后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首先我们水排干净之后，要把这个水管给它拔掉，拔掉水管之后，把这里的线拆掉，以及它的一个电源的输入线给它拆掉。拆掉之后，这边啊，就是它电源是有4个螺丝锁定在那个床身上的，这个螺丝要拆掉，这个螺丝也要拆掉，以及这边4颗。拆完之后，这个电源就可以爆下来了啊。像我们拆这个信号线的时候啊，这个板卡供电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点，因为它是打了胶水，不是特别好拆。然后我们拆的时候要小心点，不要弄断它了。像我们电源的一个测试，首先我们找个万用表，插我们的板卡供电线的1角和3角啊，看它有没有24伏。你看现在是没有24伏，只有12伏，它现在属于一个掉电压状态啊，所以板卡供电不足，导致红光以及监控都连不上。电源拆下来之后，它有2个空桩啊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啊，要从老的电源上面把它拆下来。拆下来之后装到我们的新电源上，然后再把电源装回去。